我不知道是该恨你，还是恨我自己。我只是想来跟你说一声对不起，景玄哥哥。我不希望你和允克一辈子都因我而蒙羞，所以我只能以死明志。 向世人证明我的清白，美丽，你一定要等等我。你就是一个处心积虑、不为赢、狠毒的女人。你竟然如此污蔑我！我对你一忍再忍，委曲求全，我得到什么了？ 今生无缘，约定来生相见，虽说。